家好名声，请新皇帝来小请，荣华富贵，金文满大厅。我请喝茶。哦，祝你婚姻幸福美满。谢谢，谢谢。缔结良言，百年好合，夫妻相随，平安心想事成。哎，不要跑关关，代代家孙出状元。多谢。很开心，然后能够认识到你，那我一定会就是让你幸福一辈子。是被你套了。开始拢我付，水果边洗衫边煮饭边摒扫，摒扫。反正啥物都听水果的，哎，啥物拢听水果的，水果永远上大，永远上大，水果第一名。啊，重念，重念，重念。水果，你有听到无？水果有怀疑无？怀疑啦。哇！水果，水果无讲话念啊！进来，进来，进来，水果。以后恁免摒扫，厝的事拢我来做。啊，囡仔我嘛会好好教，啊，我会足疼惜你的。到五十年以后拢是安尼，你有听到无？好，成交。做梦都想不到我会娶到一个完美的女孩。那你走进我枯燥乏味的生活里，啊，让我的人生变得精彩又有意义。你们怎么可能可以跑那么远呢？谢谢。呱呱呱，真的是。我知道我不够浪漫，但是我可以用我的贴心让你感动。我知道我长得不够帅，但是我可以用我的真心让你爱上我。亲爱的比。到现在还是很想问你，到底哪里来勇气，会让一只金牛，然后那么勇敢的奔向一只狮子？但是真的没有想到，老天爷给我们这段缘分，然后也真的很难得。能够遇到这么三观合拍的我们，然后虽然在朋友的眼中，我们总是忍不住让人家想要戴上墨镜，但是我们彼此都知道，这个幸福得来的不易，所以很努力的去经营。未来的我们，请多多指教。雨安是我们等了很久的一个女人，也是我们家的宝贝。过程中养育虽然是都有一些累积的辛苦，但是也是觉得幸福。今天要出嫁，非常不是舍不得。我也希望以后你们两个好好的手牵手，过你们的好日子。最重要的是互相的扶持，
义俊帮忙，李安也要扶持他，还有希望你常常回来看我，我很奢望。可以，就这样子。妈妈心里话也讲出来了，希望义俊的话，你们现在相爱，以后要拥有一辈子，要爱他。最终，我希望说你们夫妻一辈子圆圆满满，幸福快乐。你好好要照顾他。对，我一定会好好的照顾他，呵护他。我们很喜欢的一首歌就是小阿七的《五十年以后》。那我希望说，五十年以后，我们就像歌词里面写的一样，我们还可以相伴在左右，然后坐在摇椅里，感受夕阳的温柔。那从今以后呢，我会用我一生来呵护你，爱护你，让你永远幸福。期待我们的五十年以后。老公，我爱你。